可是之前不是还有一个神人在替无忧香的陛下传旨吗？他们不是还在打仗吗？难道战败了？无忧香不存在了。不，我此次不是来寻找无忧香的，是为了寻找我的家人。这要怎么进去啊？那些石像多半是婆婆和爷爷们搬来抵御黑暗的。即便没有月亮船护体，他们亦能背着石像横穿黑暗，从魔怪中杀出一条血路。居然藏着一条通道，那是马爷的权益，婆婆的神通，龙爷爷的笔墨。看来他们就是从这里穿过屏障，进入禁区。屠爷爷的刀光，村长爷爷的剑意，应当会造成大范围破坏才是。婆婆、爷爷们，我来带你们回家。不对劲！小子，多谢你探路。又是他，被封印在镇阳宫的那尊魔神。哪来这么多魔？终于带我找到无忧香了！从今往后，这个世界便是我们的了。皮特，杀！公子，不拦住他们吗？不急。孩儿们，占领无忧香！那些符文是神语。神域似乎凝成了一种禁制，是在防止外人闯入吗？难道婆婆和爷爷们的神通就是被他限制了？
多谢你探路。中计了，孩儿们，冲！不对，这道禁制不止在防外面的人进去，也在防止里面的人出去。他想躲进自己开辟的极乐之界，免受袭击。不过，连村长爷爷的神通都会被禁制所束缚，那么他……一尊魔神就这么魂飞魄散了？这鬼日的禁区有没有必要这么凶险？谁布下的禁制这么恐怖？神，禁区里面不是无忧香吗？这里有神。原来无忧香是神住的地方，难怪能让神人给天王神像传旨。如果布下禁制的神不是无忧香的人，而是无忧香的敌人呢？你发现了什么？那些魔的死亡验证了我的想法。普通禁制都是防备外敌，但这片禁区却是无论进出，是要让每一个闯入或者逃离的人都死无葬身之地。所以，禁区是座双向囚笼。那个神不只要让无忧香无人可治，更要确保无忧香无人可逃。谁这么狠？这样的手段在大虚也出现过。这是传下神谕封锁大虚的神奇留下的禁区，就像他惩罚大虚一样，他在惩罚无忧香背后的力量。说不定警告严康的这场天灾也与他有关。啊，那这条路又是怎么回事啊？应当是无忧乡里的人为了逃出来，强行开辟出了唯一的一条生路。月亮船太大了，只怕会误触这条生路之外的禁制。脱离船柱，神桥，生死，天人，六合神藏又封闭起来了。公子怎么了？被月亮船吸走了一些生命力而已，无妨。颜晶晶一直生活在太阳船上，损耗的生命比我多太多，真是难为她了。
魔王答应过帮我寻人，该实现你的承诺了。哼，你想利用我来探路？你是伟大的都天之主，眼界见识比我高明了不知凡几，只有你才能带我走进去，也只有我平安的出来，才能将你放回都天世界。魔王若不放心，我可以立吐蕃之约。不用，若是立了吐蕃之约，我就不会信你了。你立下的不会是承诺，一定是算计。倒不如一句口头约定。魔王真是我的知己。不要耍花招，否则你也会被困住。哼，我懂，叫你这胖狗缩着点。这条生路是从里向外开辟出来的，从外向里走，便需用空间术数逆推乾坤巽阵坎离艮兑方位。千万不能走错一步，跟紧我。魔王在术数上的造诣也是极高啊。废话，学不好术数，许多神通都只能学会其形，得不到真传。能教我吗？我有册太玄算经，至今还不曾研究透彻，用卦象来运算很是棘手。你把八卦图当作算盘，建立一个计算阵法，阴阳就是二进制，四象就是四进制，阵法交互演变，即可进行动态计算。大眼之术50，其用40有9，岂不是可以用49个阵法同时计算？好了，别跟我说话，万一计算错误，大家都玩完。别分心。看前面，前面是安全的。这是哪儿？这里埋葬的都是吴有香的人吗？奇怪，墓碑上怎么一个字也没有？这些墓碑上都是空白的。或许他们要隐藏什么秘密，一个哪怕带进坟墓也必须抹去性命的秘密。那里是吴幽香居民住的地方。天上的破碎宫殿和城池又是什么？构造和这些屋舍截然不同，倒像是某种机库。
这个炉子和雅爷爷的好像。公子，这是你的家吗？该走了，此间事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你们这鬼日的世界，我是一天都不想多待下去。走吧。这么多人，他们究竟被困了多久？不对，这里的空间有问题。老娘都被你们连累了！婆婆，母，她在那里。折叠了108个空间，108面神镜。老子的腰都快断了，你们休息好了没有？下一面神镜就要来了。我老了，身子骨不如从前了。婆婆年轻，让她上。夫人，你的法力快耗尽了，把身体让给我。死开！四老太婆的心魔似乎越来越强了。聋子，聋子，快到这边来！这么大不是办法，得想辙子出去。没用，神镜就像神的头子，只是这个头子不是6面，而是108面。我们就在头子之中，转到哪一面，哪一面的神镜便会发作。不过，马爷和瘸子有时会与我们凑到同一空间，聋子偶尔也会被打到这里，说明这道神镜的中枢运转得太久，在数理上已经有了偏差。别废话，直接说神镜要怎么破解？布下神镜的那尊神，在运算时只计算到小数后的瞬息，没有算到最小数。这个神镜在运行一段时间，便会自我崩塌。
那么，它要运转多久才会崩塌24000年。怎么样，能破解吗？布下神境的那尊神为了省事，没有计算到小数后无穷尽的地步，留了些破绽。神境运转到24000年后就会瓦解。等不了那么久，一定还有其他破解的办法。怎么样，能破解吗？布下神境的那尊神为了省事，没有计算到小数后无穷尽的地步，留了些破绽。神境运转到24000年后就会瓦解。等不了那么久，一定还有其他破解的办法。还有一个法子，108面神境，看起来只有108个空间，实则有109个。太乙神术推算，除开36天罡和72地煞的空间方位，藏起来的那一个就是神境中枢。卡住中枢，神境便无法运转。这个空间是不是停留得太久了？神境的运转竟然卡住了，难道有人在外面救我们？咱们几个都困死在这儿了，外面哪还有人？总不会是木耳吧？我好像听见木耳的声音了，是木耳，是木耳，没错。木耳，别靠近这里，你根本扛不住神境的威力。夏爷爷放心，我请来了一位高手。我听见婆婆他们的声音在砍位。你有什么不用的宝物，结实一点的，我扔到第109个空间之中。神境运转时，便会像齿轮中多出了一个齿轮，自动卡死。这些都是我从罗兰黄金宫捡到的，有能用的吗？这宝贝不错，你小子的运气逆天呐，难怪我算计不到你。
这股能量不是针对我们，而是私下喷涌，还可以应付。一把年纪了，还不让人省心。墨儿，这么危险的地方你也敢乱闯，胆子太大了。有没有受伤？墨儿，你离四老太婆远一点，可能在那个封闭空间里关太久，她快压制不住心魔了，不知何时便会被厉天行控制，千万小心。他是我圣教当代教主，我又如何会害他？滚回去！墨儿，你这个铁疙瘩还真有用啊！哎，他叫什么来着？他是都天魔王，都天世界的最高主宰，我请来搭救你们的。哪里弄来的？上次见你还没有这个铁家伙。魔王在计算方面的造诣极高，在破解神境上发挥了关键作用。你小子的处事终于练得下，虽然心肠坏、手段毒、心眼多。这是我收养的龙麒麟，以前是祖师的坐骑。圣女大人，有见到老爷吗？村长爷爷他们呢？我眼神好，这才追踪药师和村长他们留下的线索，寻到此地，没有遇到哑巴。药师和村长在一起没有大碍，还有祖师和执法长老跟着，只是我们也没有见到哑巴。这家伙做事一声不吭，想干什么事都不跟我们说一声，他一个人估计很难支撑。墨儿，这么危险你还寻来，难为你了。你们不回家过年，四处乱跑，跑丢了怎么办？我当然要出来找你们了。你们别再乱跑了。村子里的人没有到齐，便不算团聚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拖也要把他们拖回去。魔王，你来带路。出发，找人。跟紧我。这么快，我的神眼都尚未窥破门道，这个魔王在术数上的造诣很是高明。悬崖的峭壁上居然长了片一模一样的森林，树木又怎么会与地面垂直？脚底有一股吸力，牢牢拖住了我。仿佛就站在寻常地面之上。这里的地磁原力被改变了。我们似乎是站在一个立方体上面，每个立方体都折叠了千百里的森林空间。
方体的尽头会是什么呢？从地理上看，就像千百个高低不同的立方体拼成了一个巨大的空心球，而空心球的中央似乎是一个破碎的遗迹。难道就是无忧乡？封印比我想象的更复杂，是千百个立方景致组成，立方体的每一面都是正面。他们将无忧乡封印在核心处，并且控制了此地的地磁原力。哪怕延康国师这种存在，也想象不出世间还有此等神通吧？这种大神通非同小可，将整个无忧乡都笼罩了。唯一的出口，恐怕便是我们来时的路。村长和祖师神通广大，应该已经进入那里了。空中的禁制不少，很难避开他们飞进去。我尚且需要30-50年才能算出生路，若我真身在此，则缩短至1-2年。倘若他们试图飞入那遗迹，多半已经死了。你少诅咒村长爷爷了。不是我在诅咒，神通广大到诡异的封印，被规则笼罩的诅咒之地。生活在这样的世界太艰难，以后你就是请我来，我也不会来了。这个世界太变态了。村长一定还活着，他认真对待的事，就一定能办到。等一下，你们看，无忧乡的整体形状像不像一艘船？瞎子好眼色。这太阳似乎是个被打破的巨大丹炉，是用来做动力供给的吗？天空中的宫殿、城池，又是船的什么部位？掌舵台还是总空格？这轮太阳是这艘船的能量来源，那是一口大到难以想象的丹炉。可惜啊，其他建筑残破到无法辨认了。如此宏伟的奇迹，竟也被毁灭。无忧乡无忧无虑，又何须目的地？有了目的地，它就不是无忧乡。倘若这艘巨船不是无忧乡，又将驶向何方？真正的无忧乡，真正的无忧乡又在何处？哦，是爷爷们和祖师。这行径路线，正是我说的那条需要几十年才算出的生路，分毫没错。哎，祖师，村长爷爷，你何须抱他？他明明可以自己飞下来。我已经习惯了。哑巴，你是怎么带村长他们出来的？看来哑巴不想说。哑巴，藏这么多秘密，迟早憋死你！哼！整齐了，回家。
去！我说过了，不要你了。别蹭过来，我抱不动你了。祖师，你养的这头猪够肥了，过年可以上桌分了吃了。少来打他的主意。你小时候见到龙麒麟就贼眉鼠眼。你们不知道，当年我遇到他时，他和猫咪一样大，在我这儿骗吃骗喝，不知不觉就这么大了。一路上天魔教主也喂了不少，你们过分宠溺他了。木儿，我们没有深入，里面太凶险了，只在外围转了转，差点死掉。好在有哑巴在，才安全退出来。不过，我们获得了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坏消息是，这里不是无忧乡。好消息呢？我们终于知道你的姓氏了。药师，把东西给他。你姓秦，那座城里有很多这样的东西，村长让我搜集来一些，你看看上面的字迹是否与你玉佩上的相同。我来的路上经过一个坟村遗迹，一户人家家里有秦字相关的物品，我以为那是我的家。关心则乱，这衣裳上的秦字果然与我玉佩上的有些微不同。或许这个村庄并非你出生的地方。莫尔，你的父母可能还活着。我还寻到了一个特殊的东西。现在给他合适吗？我寿元不多了，现在不给他，何时给？这镜子是通往无忧乡的路线地理图，我们在那艘船上找到的。你别看了，镜子已经被我封印。等到你能破解封印的时候，才会看到其中的路线。那里太凶险，我不想让你现在便去。好了，人都到齐了，该解开的秘密也解开了，余下的事只能留待以后再来探究。虽然过了除夕，回村这顿团聚的年夜饭还是要补的。好。哇，好大的船啊！木耳真是出息了。木耳化身月亮手，神桥神藏居然是连通的，太不可思议了。这可是好宝贝啊！弄回去肯定能值不少钱。死瘸子，就算你能弄走，你想把它放在哪里？放村子里，我打瘸你的腿！他们大部分都是手脚健全之人，尤其是那个叫聋子的，听力好得很。你
的村子为何叫做残老村？我虽然已经帮屠夫爷爷找回了下半身，帮瘸爷爷和马爷爷缝合了断肢，但他们并没有完全走出内心的困境。村长爷爷、婆婆、药师爷爷、龙爷爷、雅爷爷，还有虾爷爷，他们也都被困于内心的阴霾之中。我一定会想办法帮婆婆和爷爷们摆脱这种困境。真不错。来来，哎，终于忙完了，我坐。多吃点。味道不错，饭了。来饭啊！不许泡酒啊！弄没有？不成。真丰盛啊！这才不错。来残老村40年，第一次过年这么热闹。是啊，真是。来，干！这老家伙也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魔王，走啦。大虚中还有无数秘密，临死前能看一看、寻一寻，是一件快事。圣教主不必送了。我已经帮你找回了这些老家伙，小子，你该兑现承诺了。这家伙是个好帮手，留下来肯定能帮我偷更多东西。小子，莫非你要食言？毒天魔王，你自由了。算你言而有信。都天与这里是两个世界，今日一别，你我也许永不再见。毕竟你们凡人寿命短暂，等我想起你时，说不定你已死去千百年了。我可以经常联系你。吊鬼遣神符自令，我还是懂的。联系我？哼，你是想学幽都魔语吧？好读懂你那卷书中的文字。学无止境嘛，你若得闲，也可以亲自来教我。都天魔王老师。你们这个世界太危险，换我来我也不来了。我回去之后要寻找另一个能让我的子民活下来的新世界，永不连线。将来的事，谁说的准？